刚刚来到这片戈壁的时候，我还是一个初出茅庐的毛头小子。那个时候的我，甚至没有勇气去探索这片土地。现在的我不仅是一成熟的荒野探索者，同时也是一名合格的化工企业工人。大家好，我是吴马尔江，大家都喜欢叫我江江，我是我们庄稼的材料员。我的工作内容更多的是和同事沟通、提报物资计划和领取备件。赵工，来帮我看一下这个2大车级吧，是吧？对。分工啊，我来领个东西。我上3寸的那个压缩机的活塞环在哪回家来着？应该就在这附近。哎，就这个。是这个啊？对，你看一下，打开看一下。对，我拿一个。一个。别看这些零件很小很不起眼，可是它在工作中像我们一样都是必不可缺的一环。我平时下班以后就喜欢跟朋友们一块打打台球，不过他们玩的太差了。好球！我在这上班已经3年了，然后在3年也挣了一些钱，然后在我们家那边买了一套房，然后帮我爸妈还了一些贷款，然后以后也想继续在这干着，然后出去旅游啊，然后看看外面的世界。这片戈壁，它与我一起经历，一起成长。我喜欢从高处往下看的样子。去坐一会儿，这爬上来太累了，还烫屁股。稍微有点烫。太渴了，我感觉我的啤酒在向我招手。人生的意义就在脚下，我一直在路上。我是乌马尔江。